都算是烂的，还没有。哪有，我很快哦，不好。我们是反应在这个圈内算是快的，哎、欸。这几位都是属于我们游戏王，哎、欸，对、啊，真的。很对，主持人呢？对呀、啊，除了这个以外，还有一件事情是我刚突然发现，什么什么？今天真的是太巧，应该是命运的安排。哎呦，说什么说什么？现在我们知道十个人里面有没有？竟然大部分的人都是这个各受转邪心的。哎呦，是哦，我还好，不是我们两个不算的。来，这位歌手转接器，我是歌手啊，而且我告诉你，他是讲到我心虚，他是歌手转接器里面非常成功的、哦。小小鱼，对，小小鱼也是，小小鱼算，我们算不太算谐星了，不太是啊，不会，你是不搞笑，没有，我可能就是很容易被你们控制，然后你们叫我演什么我就演什么，那就是谐星，还是会偶像的包袱，我演不出来。他属于他是那属于算是这个，我没办法，有个性的谐星，谐星。做我们谐星还不简单，我们反应都很好的，反应对对，既然大家反应都好，我们就来分队了。来，哎呦，好了，厉害啊！各位，请把你们的牌转向前面，公布出来。哦，哎呦，耶！哎呦，张小鱼，谐星界的 James。哎呦，哎呦，静静。哦，哎呦，谁啊？哎，男生都是我的耶。好，我想换牌，我换牌。就是我们的错，对，下次以后我们把你通告时会跟你讲清楚，因为有艾辰是当队长，你选择，如果你觉得二分之一的机会很大，会选到他，你那天可以选择不要来，没关系。好了，马上进行我们的超级反应王，超级反应王。看谁不一样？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学芭蕾。好，这位朋友，您跳的是芭蕾舞啊？芭蕾舞的哪一个桥段是手是向外面的？转圈。那是那是天鹅湖吧？没有啊，我起来，我怕会破掉。你的什么西装太肥，奇怪。哪有中天鹅？林导演，跟他讲一下，不合理，不合理。叫他衣服洗完不要怎样？不要烘干，不要烘干嘛，对不对？机器哦，很标准。哎呦，你以前练过？是舞蹈？没有哎，我有点快要抽筋了，你可以快点吗？就有点肥，不然我应该可以举更高。好，这位是齐天大圣。哒哒哒。天鹅湖，人家是芭蕾舞天鹅湖。好，哎呦，郭彦甫，你的动作手是向外的，跟大家不一样，请陪郭彦甫。好，来，请把这个叉叉别在你的右手上面。哎呀，看谁不一样。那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当邮差，大家一起当记者。好，请暂停。您是歌星，你是被拍的当习惯了，记者啊，记也算。你是饰演的就是记者，访问别人的记者，对不对？对，请暂停啊，好。就是摄影记者啊，摄影记者很棒。对，摄影记者电子的。太棒了，你是公仔店偷拍的。看看人家这个阿庞最讨厌，哎呦，真的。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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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只有我们的艳福是访问人家的记者，请喷他。连两次共辜耶！好，紧接着看谁不赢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学小丑。糟糕了！你发生什么事情？小丑通常你刚才突然……哇塞！学小丑，但我要怎么学小丑？我要做鬼脸吗？非常把握机会。我很像啊，小丑不是都有那个鼻子？他是戴红鼻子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这样啊。哎呦，好。所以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在丢球。哦，特技表演。对耶。艾辰也是。好了，特技演员吧。吉吉跟彦甫两个好像不太一样，他们两个。我下次来可以自己带钢笔。对耶。看到第一次比艾辰还烂的呀。哎，连出三题，连贴三个叉，哎呀，你请不要给我，你没有一题中，对不对？来，三题我一定中了，你没有了啦。
恭喜淘汰了，郭彦甫淘汰，恭喜你又补上一个叉叉，派了我们的林导演来啊，来导演加油，看谁补羊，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射弹弓，大家一起跳台客舞，台客舞。要定大家一起学齐齐，大家一起学狮子，哎，还不错哦。大家一起剥柚子，好，请暂停。他们这样剥，观众怎么知道他们是剥橘子、剥柳丁、剥橙子？哎，大小好不好？柚子一定挂这里就是柚子。他连马来西亚远到台湾来，他都知道柚子要干嘛。完全融入台湾的，我爱你们。哎呦，你就是爱什么？欸、不过他很了解我们台湾的习俗啦，对，还不错哈、啊。好看谁不一样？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打弹珠，大家一起学电梯小姐，这个是学电梯吧？欢迎光临，你要到几楼？不会这样、啊，那你是對、啊？我就是这样啊，电梯小姐。电梯小姐她其实不会这样。对，电梯小姐她只是会一个关门就这样，她不会一直这样一直这样。对对对，那是电梯才会清洁工，而且还是坏掉的电梯。电梯门才会这样吧？你好，请问到几楼？你是小哥的。没有啊。演什么像什么的爱城究竟做了什么？你是小哥的。没有啊。这个是防冻叶子。来来来，接进来，小朋友，不要乱搞，我这个是。可以的，你看。欢迎光临，请要到几楼啊？好，两位女生的表演都很好，都是电梯小姐。等下，那那位防冻叶子，请喷他。当什么防冻叶子？还有这个电梯到现在还坏掉的，请喷他。林导演，恭喜你得到一个叉。艾辰，恭喜你得到两个叉。加油论啦！看谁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当啦啦队，大家一起跳钢管，大家一起打太极。大家一起学孙悟空。林导演，您是招牌的动物孙悟空，你不是啊？你再想想，你是什么？孙悟空，我是二师兄，你是二师兄。他的这个动作好像在门庙的门上面有门神。吴杰喜千里眼，吴杰喜顺风耳。好，继续。我是那个头有点痒的孙悟空。孙悟空，孙悟空。哦，艾辰做的最标准，对啊。西游记没有找我演，真的。好，我们喷艾辰。筋斗云。不好意思，听错了。我自己想要喷你，林导演，你的手跟大家方向不一样，请喷林导演。林导演跟艾辰两个人都是两个叉了，很快他们就要被淘汰了。看谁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金鸡独立。好，暂停，看一下，艾辰，我不想多说了，你看一下金鸡独立，你的脚跟大家讲，金鸡独立，只要一只脚站着就算金鸡独立，没错，你说的很好，只要一只脚站着就是金鸡独立，但是你的脚跟人家站的方向不一样，请喷，不要，爱搞怪，你很偏心哎，如果现在是换成彤彤或者是Gigi，这样你就给他们过，我跟你讲，如果是换成Gigi跟彤彤，他们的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对，我会让他过。恭喜艾辰淘汰！队长，没有，我觉得以上来对我们比较有小小鱼终于上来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现在两队各淘汰一个，看谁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烫衣服。这个是什么？烫衣服，这个是那个烫的那个架子，烫台。哦，是叫烫台吗？烫台的，装我。对对对。
烫衣服，烫衣服，烫衣服。哎，从这排看来，他就是加玉米加自己的腹，他烫瓷，他熨烫瓷，他用那个蒸汽烫，他那个高级的嘞，弄不一样。是现代人好不好？我家的会这样烫啊，我家浴手现在要放在瓦斯炉上，而且现在都没有节省空间。以前认识啊，以前是放太阳，最早以前要用是放太阳，对，真的是属于这个家境比较好，家境比较好，小小的也是烫平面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我们就喷那个家境比较好的。好，恭喜彤彤得到一个叉。好，只有小小鱼没有。好，看谁加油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戴隐形眼镜。哦，有人一步混珠，他戴的眼镜的方向跟大家不一样。不是啊，因为我知道左边有近视啊。哎，真的假的？对啊。好，大家用吧。对啊，用眼睛够大，不烫眼睛。如果眼睛很小，可以用两只手。请你不要批评，好险我没近视，不然我可能连脚都要抬起来。对，好，继续讲。为什么只会只近视一边呢？就今天只想近视一边。好，请喷自己。你不知道我是善变的吗？自己也两个叉叉啦，好不好？看谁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学鲨鱼。鲨鱼，鲨鱼，请暂停。误会了啦，这个误会大了。等一下，请问你是鲨鱼？鲨鱼，食人鲨，就是很恐怖的。那个是库斯拉的音乐。哼错了吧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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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属于哪里的鲨鱼？东南亚。东南亚的鲨鱼，你也是鲨鱼？是三 D 大白鲨。大白鲨，你是在刷鱼哦？你这样，娶老婆娶这种就对，用把鱼打昏再杀，厉害了。鲨鱼很浪费，对，已经八十了，有没有？我是讲鲨鱼。对啊。Shark， 鲨鱼 Shark， 不是鲨鱼台一样，请喷小小鱼，喷死他！你在台刷鱼啊？是啊。小小鱼，恭喜你得到一个叉。看谁不一样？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学空中小姐。空中小姐。对，很忙，还在穿红色衣服的。他走去哪？空中小姐要拉行李箱。哎呀，你解释得很好，可是你在拉行李箱，刚才当时的动作是这样。对啊，因为他想说快来不及了啦，越走越很。你很彷徨哎。哎，没有，那你问我就对了。雷倩倩就是演空中小姐，在拉救生衣之前要先吹气哦。哦、oh, oh. 啊，那我也很对啊，这是要推那个餐车啊，餐车，对不对？你那个是高铁的吧？他是空中小姐，我是空少，空少这么肥的，飞机飞得起来吗？喂，他这样子很辛苦啊，对啊，手要举起来，因为他的空中小姐位置很窄，有没有？安全带，安全带，好了。小小鱼，你的动作跟大家不太一样，好不好？先喷小小鱼，耶！来排款，谢谢。你的角色有点模糊，现在高铁是推餐车，请喷我们的，耶！谢谢。好，谢谢得到一个叉，恭喜谢谢淘汰。谢谢。小小鱼再得到一个叉叉。现在手上有两个叉的是小小鱼跟林导演，所以他们已经很危险了。彤彤还有一次机会哦，好不好？加油啦！好，看谁不一样。当我这样跟你说，大家一起这样做，大家一起挤牛奶，大家一起学鸡桶。好，请暂停。好，你是哦，鸡桶，猪桶，你不要换动作哦。你刚才跟我讲，你甩菜刀，请问你来我家要找谁？不是，这是甩菜刀，而且他刚刚有哇，这样子，八嘎囧，什么囧？八嘎囧，甩东西啊。好，请喷小小鱼。我跟你讲，我很想让你过，你知道吗？你那个解释实在是太超过。
而且你的解释超过以外，你的动作更超过。你感情上角色扮演一样，鸡头跳瑞的。好了，恭喜小小鱼淘汰。在这边，我要宣布的就是我们的统统队获胜。耶！我们要进入谁是大头王？里面的刚才我们的爱城队呢是输的，所以你们无条件要派出一个来当大头王。怜香惜玉，两个女生，我们一定是派男生，对不对？对。哇塞，弟弟你来，哇塞，又错了啦！人家拍一个好打的、耐打的、会反弹的嘛，是你啊？是不是？我是娘炮，我跟她是姐妹。请去戴上眼罩。好，统统队，请挑选武器。来喽，来来。啊！感觉有人在我后面转来转去。统统队已经挑选完了武器了，请告诉我们，你们谁要执行？我啦，我啦，我啦。好啦，给道远好了啦。好好好，我来。好，每个人都决定好了。好。请执行。一二三。哎呦！哎呦哎呦！哎呦！好好好，拿起来了吗？可以了。哎呦，扎实哦，这一下。你现在可以呢，一个一个审问看一下，你觉得谁有可能是执行的那一个？这个很扎实耶，道远。哎，道远，我觉得三个凶手很可怕。他们都挑木头完成的，心机好重，这个很轻啊，对不对？但很有可能，因为他比较敢这样打我吧。可是刚那一下打的没有很大力，那下很大力哦。那一下我有开始觉得我脑要开花。机器到底是谁执行的？我觉得应该是郭彦甫。一路闯关干跪到尾巴的郭彦甫，能否在最后一回，谁有可能是执行的那个人？那个很扎实耶。我觉得三个凶手很可怕，他们都挑木头完成的，心机好重，这个很轻啊，对不对？但很有可能，因为他比较敢这样打我吧。可是刚那一下打的没有很大力，那下很大力哦。那下我有开始觉得我脑要开花。机器到底是谁执行的？我觉得应该是郭彦甫。这么狠哦？你觉得我对你这么好吗？因为其实你对我是有爱的。各位，你们不要再兄弟戏强了，好不好？真的。好，你决定是郭彦甫。对，因为就是因为我们一家人嘛，我觉得只有他敢这样打我。郭彦甫，对不对？七七，哎，恭喜答对。我刚才本来想要犹豫一下，然后时间拉长一点，让他去等。然后你等的时候来个措手不及的时候，我们用背面敲。你不要再讲这么多理由，还有我史上第一次看到比爱神还衰。我觉得你们这王龙叫我赶快打，赶快打。在我们的第一个单元里面，看谁不一样，马上三个叉叉。在我们的第一个单元里面出来执行，结果又被人家猜出来。你今天很衰位。你郭彦甫。在这一回合里面呢。我们的这个统统队呢被猜到了啊！统统队无条件要派出人来当大头王。耶！我跟你说啦，输死是谁？我跟他没关系啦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讲，我胆大心细，好不好？胆大心细哪里心细？哪有心细？我到现在将近三十年了啦，我讲，怎样？是我是彦君，不是彦甫啦。又这一招，又来一次。人家彦甫，我看不出来。请就位。请戴上我们的大头王，来，啊，青铜龙队戴上眼罩，给他看呐。爱神队，请挑选武器。这龟是烂透了，怎么可以这么衰啊？不要，刚刚有鱼。好，现在武器已经挑选好了。他真的太无耻了，谁要来执行？对呀，哎，三个里面应该是我最有力气吧？对啊，没有是我，是你哦。以前我有恨。好，继续打。好，我来打。继续打哈，好，请指给他来看，行，给他来看，哼啊，超用力的啦。
在失利点是不是？失利点啊。好，接过一下。接过去，你要去哪里？这个房仲业有点睡着了。哎呦，哎，太厉害了、哦！去哪里？他从卖房屋，现在在玩乐器了。推销，你这是在卖古董，想卖古董啊？对，找他买房子送家具啊。以我们的私交，对啊，我觉得你应该不会，我会揍你吗？我们都是偶像出身的，我们是偶像出身。你们有当过偶像？我们当年都是偶像啊！哦、不是啦，你们是偶像，鞋店的啦。对，我们鞋店兄弟耶。对啊，你也是鞋店的，你今天有穿吗？我没穿啊，卖给我。但是我觉得他们这个三个武器里面啊，着力点感觉是比较宽的，哎呦，所以我觉得他这个是有机会，而且他这个拿起来就蛮沉的，他也侦测到体积哦。哎，我觉得就我啊，我想抓贼的不会这样讲，就我，而且我觉得他这个是轻的，对，除非你们刚才很贱代打，除非你等一下。没有没有，除非你刚才打我，然后你就拿他这个换武器，不能换的，没有了，不要再换，我们很诚实。我觉得不是这个啦，因为这个还有点软软。嗯，哎、欸，我们真的挑错了、啊。哎呦，武器差别太大，太容易被发现。而且，对，这个更厉害。这个从在这边的，在旁边的时候有没有？欸、这台机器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先可爱。小小鱼，这两个二选一啦。你如果今天连四共的话，你要怎么样、啊？连四共，你们就是要想出一个专题，我来当国王。连四共要处理一下，我已经没有办法忍受。这次我再猜错，麻烦你无条件当大头王，但是不错了，我们全部一起打。我告诉你，别猜了，就是这样。好了，我猜了，我猜，房仲业，太棒了，恭喜你答错。就什么？啊，我们没有要猜，你就直接拿好就好。可以，二三。你是下冰雹啊？各位观众朋友，你看看，什么好的啦？好，恢复心情，恭喜爱神队以2-1获胜。我们不要太骄傲，真不需要拜托。我不要抛弃你的队友，有这么脏吗？好，各位来说，你们今天玩得很开心的，好不好？我们这只是那个好玩不拘一下啦。希望大家同学呢，在学校里面不要学我们在拿着打朋友啊，我只是在玩游戏，大家都是好朋友来的。谢谢来宾，谢谢你们。